Hello， 大家好，我是 Daniel。我们今天来聊一下谷歌分析的跳出率。那谷歌分析我们在 UA 版本的时候很容易可以直接看到，我们在很多报告的时候都可以看到跳出率。那我们对于网站的优化的话，也是会比较关注跳出率这个指标的。那在 GA4 的时候，我们会看到，比如我现在看的报告，它其实里面是没有跳出率这个指标的。那我们怎么样才能把跳出率这个指标调出来呢？那我今天主要给大家介绍两种办法。第一种的话，我们需要有一个编辑权限，就是谷歌分析的编辑权限。那我们有编辑权限的时候，比如说我现在的报告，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右上角这里它其实是有个编辑按钮的。那我们就点击编辑按钮之后呢，我们就会进来看到这里它其实是可以去自定义我们的报告的。那我今天说的跳出率，它其实是属于 matrix 就是 matrix 跟 dimension， 我们之前是有介绍过它的区别的。那我们在创建报告的时候也会经常会碰到这两个。那如果大家还不了解这两个区别，大家可能去翻一下我之前录的视频。那我们就点击 matrix 进来之后呢，我们就会在这里 add matrix 这里直接搜索我们的一个跳出率，然后它就会进来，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偏好去调整它的一个顺序。调整好之后呢，我们就会点击这个 apply 应用之后呢，我们就是在这里需要保存。那保存的方式有两种，一种的话就会直接覆盖我们现有的一个报告，一种的话就会产生一个新的报告。那么试下第一种，就是改变现有的一个报告。我们点击保存之后呢，我们就会在这个报告它其实可以看到我们要的一个跳出率，我们也可以返回去了。那我们在以后访问这个报告的时候，它就可以看到跳出率这个指标了。那这个就是我介绍的第一种办法，要拥有编辑权限的一个谷歌分析账号，我们才可以这样设置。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怎么去设置呢？我现在给大家切换成谷歌它的一个 demo 账号，谷歌分析的 demo 账号，因为这个账号它的数据比较多。那我们进来之后的话，我们稍等。好的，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了谷歌分析的一个 demo 账号。那我们先看一下这里报告，就是我们刚看的一些报告。现在随便点一个，我们看一下。我们看到这里右上角它其实没有那个编辑的那个按钮的，那证明其实我是对这个账号是没有编辑权限的。那如果没有编辑权限，我们又怎么去看跳出率这个指标呢？很简单，我们是可以通过 Explore 探索报告这里来创建我们的一个自定义报告。那我们只点击空白报告，我们进来，然后我们就会把自己想要的一个数据添加到这里。那关于Explore 探索报告，我在之前的视频也有去介绍，如果大家还不清楚的话，可以去翻一下我之前录的视频哦。那我们就要把dimension 跟 matrix 这两个我们要看的数据添加进去。那比如说我想看的一个是 source median， 然后我们就点击导入。然后 matrix 的话，比如说我想看的是一个 section engage rate bounce rate， 然后我们就要把自己想看的一个数据选择进来，然后呢我们就添加到我们的报表。好，我们就看到我们现在这个报表呢，它已经有跳出率这个指标了。对，那就是我们介绍的第二种办法，就是通过 Explore 这个办法来去创建我们的一个自定义报告。那我们两种办法都已经介绍完了。那我们可以如果有需求的话，可以通过这两个办法去创建我们的一个自定义报告，来看到我们的一个跳出率。好，这是我今天要介绍的第一部分，就是怎么去把跳出率调出来。那我今天的一个重点其实想介绍一下UA 版本的谷歌分析跟 GA4 他们两个关于跳出率的一个区别。为什么要介绍呢？因为这两个它的区别比较大，如果我们不注意的话，那可能会对我们的一个数据判断以及做业务决策的时候会有失误的地方。那我们在介绍跳出率之前的话，我们先要了解一下绘画。那绘画
UA 跟 G4 它们的区别也是非常大的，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绘画是怎么定义的，在这两个谷歌分析。首先绘画我们都是指用户主动与网站或者我们的应用交互的时间段。那在 UA 和 G4 他们如果在30分钟内没有任何活动的话，那它会结束这个绘画。这是这两个一个共同点。那不同点是UA 版本的谷歌分析会在0点时刻会重置我们的绘画，那 G4 它是不会的。那举个例子，那如果用户在晚上11点30分到第二天12点，就是0点的30分访问的话，那如果他跨了一天来访问的话，那它其实会产生2个不同的绘画。那在 G4 它就不会，这2个是不一样的地方。那第二个的话就是当我们用户点击了网站一些带有 UTM 参数的一些链接的时候，那 UA 它会重置我们的一个绘画，那 G4 是不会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理解 UTM 参数它的一个定义是什么呢？怎么叫有 UTM 参数呢？ UTM 比如说我们网站它的一个链接，它是带有比如说我们现在看到这里这个链接，比如说 UTM source 这种，比如说我们可以你看到吗？就是这一些 UTM campaign 我们会看到这种有 UTM 参数的一些链接，如果在 UA 的时候它是会自动重置绘画的。对，那 G4 它就不会，这2个也是不一样的地方。那我们会看到它其实还有一个就是跟踪方式是不一样的。那跟踪方式的话，其实UA 的话它会用一些参数来追踪绘画的一个开始跟结束。那 G4 的话它其实会产生一个叫做 section start 的事件，而且它会产生一个绘画 ID， 那它会把这个绘画 ID 跟后续的一个事件关联起来。所以的话它在 G4 它一个绘画追踪它会更加的准确。那我们就是刚刚有聊到这2个它们其实是会不一样的地方。那还有一个点的话， G4 它其实会运用一个统计学的估算办法来计算我们的绘画，那它可以提高我们的一个准确度以及降低我们的误差率。那 UA 的话它其实是没有这个估算机制的，所以说G4 它统计到的数据跟 UA 它肯定是会不一样的。那其实G4 会更加的准确。那我们了解到这2个其实 UA 跟 G4 他们的一个绘画定义是不一样的。对，所以我们会看到他们2个比如说在G4 停用前，比如说就是6月份之前，就是2023年6月份之前，如果我们2个都装有的话，比如说我们都一个网站会装有 UA 跟 G4， 那我们其实对比数据会看到他们绘画数应该会有不一样的地方。那产生的原因就是刚刚有介绍到的，对，因为他们的定义是不一样的。好，那前面主要是一些说到的2个版本的谷歌分析它的一个绘画不一样的地方。那介绍完绘画之后呢，我们会引入一个新的一个概念，就叫做感兴趣绘画 engage section。 那这个术语的话其实在 UA 它是没有的，它在 G4 的时候新加入的一个概念。那其实这个定义它非常简单，我们谷歌分析它会判断，比如说用户一个绘画持续的时间超过了10秒，那当然这个我们可以去改变的。那比如说默认的是10秒嘛，那比如说用户他在我们网站停留超过了10秒，或者说用户他对网站有一些互动，比如说点击浏览填写表单等等这些行为，那它也是一个用户的互动。那还有一点的话，就比如说用户他访问了不止一次页面，对，不止访问了一次页面，他也访问了多个页面，那它也算是一个感兴趣的绘画。那刚刚说到的3个点，一个就是绘画持续的时间，比如说有超过10秒。第二的话，用户对网站有一些互动。第3的话，用户访问的页面它已经
不止一个了。对，如果用户他满足这3个条件中的一个，那他就是一个感兴趣的绘画。对，那这就是刚刚介绍到的感兴趣绘画它的一个定义。那我们就要来介绍一下UA 跟 J4 它的一个跳出率了。那在 UA 的时候，跳出率它的一个判断办法它是非常简单的。那在 UA 的时候，跳出率指的就是访问者访问网站只浏览了一个页面，他就离开了网站，它的一个比例就是单一页面它的一个比例。那就是我们刚刚说到的感兴趣绘画第3点，就是用户访问了多个页面，那就是说跟这个就反过来了，大家看到了吗？对，然后在 J4 的时候呢， J4 它就是说用户不感兴趣的绘画占比，不感兴趣的话就是把我们的总数减去我们刚刚感兴趣绘画它的一个数值，就是不感兴趣。对，那为什么就是刚刚介绍的一个感兴趣绘画它的这样的一个定义，是为了引入我们关于 J4 它的一个跳出率它的一个计算办法。对，然后我们就非常简单的得出来，就是 J4 它的跳出率呢，它就是用1减去感兴趣绘画数除以我们总的绘画数得出来的比值，它就是跳出率，在 J4 的跳出率。那其实我们看到这2个的区别在哪里呢？一个的话就是我们在 J4 中，它把一个就是用户他的绘画时长，一个就是用户他的一个互动，这2个数据其实它算进了我们的一个感兴趣绘画里面。它跟UA 的话，它只有第3个，对，第3个就是用户访问页面的一个页数。对，那在 J4 的话，它就是有3个标准来衡量这个感兴趣的绘画。那其实J4 它这个跳出率的话，其实更加能反映我们的一个业务实际情况。因为其实有用户他可能他就是只需要访问一个页面，他走了。所以说如果我们只用页面的访问数量来衡量用户是否对我们网站感兴趣的话，其实这个可能并不是说那么准确。比如说我现在举一个例子让大家非常直观的看到，比如说有一个用户打开了我们网站，看了一个产品，但是呢他没有点击其他链接，也没有其他的一些互动，就关闭网页就走了。那在这里如果是 UA 的谷歌分析，我们会看到它记录到数据，比如说一个用户数，一个绘画数，那是一个跳出，那它跳出率的话那就是100%。对，第二的话就是在 J4 中的时候，我们也会看到它也是一个绘画数，那它的感兴趣绘画数也是一个。对，我们算出来它的一个跳出率是0%，这2个区别大家有看到吗？就用户访问了一个产品，没有互动。对，但是说如果说用户比如说前面说用户他访问时间有超过10秒，那在 UA 的话它其实还算是跳出率是100%。那说如果说它10秒的话，那在 J4 的话它其实算是一个感兴趣的绘画，那它其实它的一个跳出率是0%。对，那其实我们看到这2个呢，它其实会有非常大的一个区别。那就是刚刚有说到，因为他们2个定义其实有发生了非常大的一个变化了。对，不知道我这样说大家有没有去理解到这2个的区别呢？如果大家还有疑问的话，欢迎大家给我留言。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啦，再见。